蘑菇房子怎么画？我们先画出蘑菇房子的形状，画上烟火，画上房子的形状。画上小草，然后我们来给它涂上颜色，红色涂上蘑菇头的颜色。绿色的屋子，绿色画上小草的颜色，棕色画上石头和烟囱的颜色，像这样，我们的蘑菇房子就完成了。